当年听到 WAM 的一首 Wake Me Up Before You Go Go 改变了我的听觉世界，让我拿起吉他组建乐队。从没想过自己能走这么远，人生绝对只是个游戏，玩得尽兴最重要，不忘初心，敢于尝试。我是沈黎辉，我实现自我。